Hello， 大家最近总是喜欢把2天的视频剪在一起，想着长一点呢，大家看的会比较痛快一些。就是可能是姨妈期要临到了，又加上最近呢没有看到太阳，所以说我感觉我的心情最近就是一般般。店里面好多春天的衣服，想着什么时候出太阳能够出去拍一拍照片，但是最近的天气呢还是要以保暖为主。那好在呢，我一天里面基本上就是不怎么待在室外，所以说店里面的衣服还可以穿着拍拍吧，就是真的很希望快一点暖和起来。刚开店那会儿呢，还能够7点半起床，最近就是懒得很，经常赖床到8点半。以前的时候呢，还以为给自己打工就可以睡个饱觉了，现在才发现觉这个东西它根本就睡不够。不过呢，我打算从明天开始要早点起床了。这一件我真的好喜欢，刚好检查的时候呢，发现它有一件残次品，想了一下，如果说我退还给厂家，来回的运费它并不划算，所以说这一件我就算自留了。上一条视频我吃了火锅，晚上还吃了米线，但是第2天体重没有变化，那我能够猜到是身体有滞后性，所以说呢，这一天就是想老老实实的吃轻食，不想让体重突然一下发现自己变重了。然后我就是感觉他家的这个番茄酱对于我这种减肥的人士来说还是挺好吃的。我妈买的这个鸡蛋芒果它真的好好吃，巨甜。这2天呢我都是5点半左右下了班，好像这2天的大雨把大家搞得没有心情出来逛街了，我也就偷懒了一下。可能是我妈做的晚饭实在是太好吃了，我一不小心多吃了几口。第2天上体重又难过了，这个减肥它真的是减减增增。还好呢，距离穿小裙的时间还有一段时间。最近很懒，都没有做卷发的造型，全都是用直发梳稍微梳一下就出门了。出门之前呢，还是先给自己来冲一杯水。不过我白天在店里的时间真的是喝不了几口，通常都是下班之前赶紧咕咚咕咚多喝几口，防止我到家之后会被我爸爸说。今天是11点左右出的门，这个时间真的是不算早了，所以说呢，我经常也会担心会不会有姐妹在这个时间去找我，正好见不到我呢。你好，拿2个这个芋泥黄油可颂塔，然后再拿1个多肉蛋挞。解决心情烦躁最直接的方式就是去吃甜品，但是我在车上的时候，说实话也是纠结了很久。本来就是打算今年要戒糖的，看来是戒糖又要不成功了。最近这种连轴转的工作模式呢，会让我感觉有一点小小的疲惫，所以说后期我可能会考虑每个周给自己留出来1天的时间休息，作为我的店休日。那这一天呢，我也不会说只在家里面躺着，会和我对象呢，我们俩出去看一看漂亮餐厅，或者说漂亮咖啡馆，也是带着店里面的衣服去拍拍照呀，或者是录视频，这样子大家看我的vlog会感觉更加有意思一些。我还是第一次来看这个小巷人家，就之前的时候其实已经刷到过无数个关于他的这个片段了，已经大概的知道他一个剧情了，其实一直都很吸引我，但是之前的时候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一直都没有看。今天看完第1集之后发现它真的好好看，就是我一整天都在追剧，也是推荐给大家，我觉得这个剧真的好好看。又结束了1天，朋友们，那我们明天继续加油，也希望朋友们看完这条视频尽快睡觉，我也困了，晚安大家。